大家好，我是Paul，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个概念，你现在看画面，画面上就是警察在盘查你的时候，他的手呢就是会摸一下你的后车厢盖啊，这是真的吗？好像是，因为你现在看到影片上哦，就是很多的不同的 footage 都是警察去摸一下你的后车厢盖。为什么这么做？那我们现在就来了解一下，其实好像是有一个很有趣的原因哦。所以这个东西也让我觉得，好像是真的哦。So, 他标题说 ，Police officer reveals why cops always touch back of cars that they've pulled over。所以我们第一个看到的字，这个 pull over 就是警察把你拦下来路边临检。OK， 仿佛这个字似乎已经可以变成一个字了。那我觉得它如果是动词，还是会分成两个哦。这个概念我们稍微说一下好，就如果说今天你有一个动词加上另外一个那个介系词或者是副词之类的东西，像例如说这个 put down 这个词，或者说 clean up 这个词，我们一般的理解是，当它合在一起的时候是名词，分开来是动词。所以 I am cleaning up my desk， 那这个 clean up 就是两个字。如果不要加 ing 的话 ，I will clean up my desk 这样子。那如果今天你要去海边近滩的话，你就可以说 ，We're doing a beach cleanup this afternoon。所以这个 beach cleanup 就会变成一个字，因为它是名词，这样。所以 beach cleanup 就是一个字。所以这个 pull over， 我想大概也是同样的概念。所以如果说今天是个名词的话，大概已经可以合成一个字了。那分开的话就动词。所以，警察临检的时候，为什么他会摸你后，就是后面的？他这里讲 back of car。但我觉得其实你讲 trunk 大概也是说得过去，所以那个后车厢叫做 trunk， the trunk of your car。 我哪里打错，是 TR 的 trunk 哦，没有 C 在里面，白痴。 OK， 好，所以why 为什么，所以我们这边来看一下，说了一下下，看一下这 几段、哦、If you're unlucky enough to be pulled over， 所以这边有看到，如果你真的倒霉呢，被警察 拦下来临检 ，pulled over by a police officer in the U.S. You may notice them touching the tail lights before speaking to you。他这里还讲是他会摸你的车尾灯，刚我们看到影片是没有摸车尾灯啦，总之就是摸车子的后面，所以车尾灯也可以顺便说一下，尾巴就是 tail 加个 light， 车尾灯可以。那如果是复数的话，就加个 s 就好了。好，所以这边就有一个人说了，哈 ，TikTok 的一个 user 他解释一下为什么这样。那重点就是来，所以 according to some people in the comments, officers do this so their fingerprints are on the car in case anything happens to them during the stop。这句话算是就解释好了哈。所以为什么这么做？因为这么做就可以让他们的指纹留在车上 ，their fingerprints are on the car。就万一如果任何接下来后续发生的事情对他们不利啊，或者甚至或什么的话，或者说他们需要提供一个在场证明的话，你只要踩到指纹就是最好的在场证明，这样子。 OK， 好，所以的确这个他们好像有一个法律的字典 有提供证据，所以 the law dictionary 还真有这么一个 dictionary 吗？我也不知道。 backs up this theory stating this practice was standard before camerasWere installed on the dashboards of police cars， 所以这里我们多了一些小概念，所以这个做法其实一直以来都是很标准的一个操作模式。The practice was standard， 在什么之前呢？在后来有了那个dashboard cam， OK， 所以这个 dashboard 就是我们讲的那个仪表板 dashboard。那延伸来说的话，就是我们讲那个行车记录器啦，简单的说就叫做 dashboard cam。 OK， 就你前面的这一整块就是你的 dashboard， 所以甚至可以不是就延伸从你的仪表板再延伸到就是前面的那个车子的那一个，就是你的那个挡风玻璃后底下的那一整块，甚至就是上面可以放香水的那个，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好了 anyway， 所以我想那个 dashboard 是那一整个空间，所以那边放一个 camera，我们就把它理解为是，刚讲那个叫什么行车记录器 ，OK， dashboard cam。所以现在的警车都有 dashboard 的 camera。所以 before cameras were installed on dashboards of police cars， 所以在这之前，他们就需要用这种方式来制造自己的在场证明。那现在呢，就不用了。为什么不用了？因为你用那个
行车记录器就能够提供驾驶证明嘛，影像证明不是最好的嘛，这样子。好，所以今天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概念，为什么警察要摸你的后车厢盖。好，希望你喜欢今天的内容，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